一直以为钓鱼是一种爱好，后来才发现钓鱼是一种能力。它展示了一个人的修养和认知，不焦虑，不慌张。太阳下山有月光，月亮落下有朝阳。一起一落是人生，一拿一放皆是空。昨天的太阳晒不干今天的衣服，明天的雨淋不湿今天的自己。该忘的忘，该放的放，该钓钓鱼就出来钓钓鱼。纵然生活一地鸡毛，也不要忘了寻找属于自己的爱好。天总会亮，阳光万丈。独坐水亭风满袖，自是三千世界宽。今天你钓鱼了吗？